上面走。还能往那边啊？对。有排名的。哎，你好，前面快到了是吗？就这边。哎，好嘞，谢谢您。哎呀，原路返回就这条道吗？对，应该就是这条道。我这路线也是这条道，原路回。别的地方没有了，就是有可能你不知道怎么走，万一走错了，你就很尴尬了。还是这条路啊？这就是回去原路回去。这个应该进不去。我操！吓我一跳！我操！妈了！
北京市森林公安民警提醒您：森林是大自然最美的外衣。您在享受大自然美好环境的同时，